好吧，好，市场老师，嗯，晚上好，晚请上好，大家晚上好。我是今晚的二号分享嘉宾，我叫贾春长，来自意大利佛罗伦萨。呃，我来自浙江温州，80后，我目前从事的工作是那个陪同翻译工作。然后首先感谢我们的 Jason 老师创造这么好的一个平台，能够让我像我这样的小白有机会在这样的平台上学习和成长。那我今天分享的产品呢是这款维生素 C。那我跟安利结缘的就是第一款产品就是维生素 C。我就是在一次的机缘巧合下，我的上线领导人就是把我带到秀菲老师家，就是参加一堂那个课程非常已经有挺久了，是7、8年前的事情了。就是说什么课程我不是很清楚是一个线下的活动，第一次去。不过给我印象是最深刻的是一个会后会分享，有一个分享嘉宾，他就在分享这款维生素 C。他说他家的小孩就是说发烧的时候他会给小孩就是吃维生素 C，还有塞屁股。我不知道其他的国家就是说的退烧药是怎么样子的在我们意大利就是那种就是小孩就是小的孩子就是刚出生不久的，就是反正它是有分两种，一种是液体口服的，还有就是塞屁股的，比较小的孩子是有塞屁股的。他说他把塞屁股的换成了维生素 C，这句话就让我一下子就是说听到了一个非常不可思议的一个东西，你知道吗？他说就是给他口服，又给他塞屁股，然后就退烧了。因为我儿子他就是从小就是体质非常差嘛，就是隔三差五的就要去医院，要么发烧，要么感冒咳嗽，经常跑医院的。要么家庭医生那边，要么就是急诊那边，经常跑的。有一次去那个急诊，他那个每次去不是都有记录的嘛？他翻看一下，他说是我都跑医院都有第28次了。他说你再这样的话，他说我要告你了，意思是说我不会带孩子，经常让孩子生病。做父母的谁想自己的孩子生病嘛？我也不愿意来你们这边，对吧？然后就是去家庭医生那边，就是经常的吃那个退烧药，真的是因为可能是长期服用，它真的是到最后就没什么效果了。我记得有一次非常清楚，就是在1个月内，他吃过退烧药，又吃了消炎药。我去家庭医生那边说他又生病了，因为咳嗽很厉害，可能又有喉咙发炎了。医生说，电脑里打开一下，他说你这个月都还没有过1个月，又这样了，我开那个抗生素给你，就是说你不到1个月不可以吃那么多，因为小孩子还小会过量。我说他如果说不开给你，又怕孩子太严重怕引起肺炎什么的，他就是因为已经是星期五的，因为星期六、星期天家庭医生是不上班的嘛。他说，他也其实是担心的，因为他知道我家孩子体质差，因为经常跑他那里，他知道的。当时几岁？当时应该只有5岁左右，5、6岁。5、6岁。对，家庭医生说，那我先给你开个抗生素吧。就是说，如果明天星期六天，如果说他更加严重的话，你就去买过来给他吃；如果说没有更严重的话，你就先等等，因为过个没几天就1个月了。他是一说你忙1个月后再给他吃，真的是在1个月内不能连续吃的，有些药不能连续吃，其实是对孩子很。如果说在必要的情况下，真的很严重，也没办法也要吃的。不过对孩子的成长、身体是很伤的。
不过你也不能让它就是发展成肺炎啊或者什么，那就更严重了。所以我听到这个就是说维生素 C 它就是有消炎可以退烧，我就像发现了新大陆一样，你知道吗？我不知道是那个巧合还是什么。听完这堂课回家后过了2-3天，我记得清楚，我儿子又发烧了因为我听过这个嘛，我就赶紧的就联系我的那个单线春薇老师我说你家有没有维生素？那天已经是晚上了，挺晚了。他说他家有，我就赶紧去拿一瓶过来给他，就是试一下嘛，试用一下嘛。然后我也是因为这个形状它是有点棱角的然后我就把它泡在那个橄榄油里，然后在我儿子的那个屁股上也抹了一点橄榄油，比较滑一点，要不然太干了就是也会疼嘛。这个毕竟它不是像那个胶囊是塞屁股啊，塞屁股里面，直接塞肛门里。但那个意大利就是有这种药塞屁股里的退烧的。你是把维生素 C 塞屁股里是吧？对，塞屁股里，然后又让他口服3-4颗，就2-3小时让他口服，大量喝水。然后就是等了将近，因为它不是药物就是说你如果说是吃那个退烧药，它在半小时内就可以退下来的。不过它是退的比较慢，不过有慢慢退下来，它是一点一点退下来，没有说直接就降下来了。这样那个药物一样的又会烧上去是吧？烧它可能还是会烧，不过就是说它退下来的症状是跟你吃了药完全不一样的。退烧药吃完之后，它就是只能睡觉，软绵绵，没有胃口吃饭，是这样，只能躺在那边睡觉，就像虚脱了，就像一个人就是说去打了一场大战一样，就虚脱一样，就躺在那里，就是没力气，然后困，然后就是没精神的。然后现在你还吃完这个之后它跟平时完全状态是一样的活蹦乱跳的，在那边该玩的玩，该吃的吃。哇塞，我就太兴奋了，发现这一款。就是有时候它就是说，如果是轻微的低烧的话它退下来就不会再那个复发。如果说是炎症型的它退下来，虽然说还会再复发，不过就是说就是次数会不会就是说还要隔个好几天它就是说那个持续的那个时间会比较短。从那次以后，因为它的这个维生素 C 就是必备了，是吧？必备品啦。以前的必备品是退烧药的，因为我很担心，因为我儿子如果说他就是烧，因为那时候小他如果高烧的话，他还会引起那个抽搐，你知道吗？所以说我在他烧高的时候，我就必须让他就是降下去，是这样。所以我家里就是会永远就是说365天，家里肯定是有一瓶的那个退烧药放在那边的。我就怕他突然夜里发烧什么的，我就特别害怕，是这样。后来就用这款代替。永远有一瓶维生素 C 在那里。对。之后就是说，因为我是用了长期之后，就是回想起来就是他的就是各项免疫力就增加了，就是说咳嗽发烧的次数就没有像那么以前那么频繁了，因为他的免疫力提升上来了嘛。所以说后来我就是用了这款，我就是觉得纽崔莱的东西这么好，我就慢慢的就是又用那个，然后就是净水器其他的那些营养都买过来，蛋白粉因为他体质差嘛，需要各种的营养，毕竟是天生体质比较差了，所以说后续的要给他补上来，所以说后来就是各种。现在孩子多大了？现在13周岁了。13周岁了。对。那以前他上过的东西我不敢给他碰的。
就是吃一点上火的东西，他就马上就是喉咙发炎啊什么的。现在他自己知道，如果说去吃个烧烤啊，吃个薯片之后，反正他房间里我就给他备一瓶 C，他自己会去吃，不用我去说了，小孩都知道了。哇，所以说，从一个用药物来调理的一个妈妈，改变成一个用药来调理的，这就是因为就是说以前我就是说，在偶然的一个，我是在看电视连续剧哦，我听到说那个因为退烧药里面它有那个含那个止痛成分在里面的嘛，然后吃多了会伤肾，所以说那时候我很害怕，就所以说之后就是说在没有就是说非必要的情况下，我就再也不敢碰那个退烧药了。因为之前他真的用了很多很多，所以就是说你越吃体质越差，他就是很频繁的生病，是这样子。所以说太感谢，太棒了，今天这个太开心了，有这些。对，因为用这个药物，它可能也能杀死这个病毒，但它是靠药物去杀死的。如果用维生素 C， 它是让你的免疫力提升了以后，靠你的免疫力去做。对，像秀飞老师说的，就是说你用抗生素就是伤敌1000，自损800嘛。然后就是用维生素 C， 它是有那个浓缩的针叶樱桃还有复合的那个柠檬酸组合而成的，是天然的，所以说它呢就是说会杀死那些坏的那个细菌啊细胞之类的，然后就是增加免疫力，就是强大自己吧，所以说人会更有力气更有精神，然后对抗那些病毒嘛，所以说特别好。好，谢谢我们的这个村长老师今天晚上的这个维生素 C 啊，然后对他的孩子的这个退烧，虽然只是一个退烧，但是呢经过这个退烧，然后他们家就从此用上了营养，对，他同时还可以消炎，然后来保护整个家庭，好吧？好，那在这里先谢谢我们的村长老师，谢谢主持人张胜老师，大家晚上好。